是有点困了，会遭天谴啊！牛肉要包着干贝两个一起吃。嗯嗯，你看吗？超大的哎，满满的蛤蜊，然后再泡了一圈干贝，然后再加了这个叫什么鲑鱼软上来。这个超特别，火龙果虾滑，所以它有一点紫色红色的感觉。料多到肉放不下啦，然后买大的，他就再送你一锅小的。这个很困难，会遭天谴啊！牛肉要包着干贝两个一起吃。这是一个猪五花的冰淇淋。开始晚餐，在台南我们要去吃一间非常强的火锅，但是不是牛肉哦，不是牛肉，它这间的火锅之前我有吃过它在高雄的店，然后台南也有一间，那今天带新朋友来吃吃看。我们都吃它的那个普普锅，然后很多蛤蜊那种大家都吃过，然后它之前是普普锅还加乳猪，那这一次我是先去看一下看它有没有什么新的菜单，然后我们到现场看再拍给大家看。这间火锅真的好吃，走。那个看一下有没有插住，那个姻缘线，姻缘线，对，就是那个姻缘线有没有月老那个姻缘？哎、欸，它很棒哎，它后面是有一个停车场哎，就直接在这边，蛮方便的。走啊，去吃吃吃。春喜打边炉，好久没吃了，来吃吃看。这什么意思啊？火鸡你都买单。不是啊，我们不是要吃火锅吗？然后我这边的话跟大家讲，就是它这边的话是有分两个大包厢，而且都有主题哦。这个的话是可以玩游戏的游戏包厢。然后来来来，嗯，哎呦，哎，你刚有跟上吗？它这边是还有一个是不用飞镖吧？对，飞镖包厢。然后这两个包厢我刚才有问店家，因为我们趁现在没有人，先是来可不可以来拍一下？他说可以，可是他说包厢的话，如果要订的话，哈，一桌的低消是8000块，其实也不贵啊，对不对？也不贵。OK， 走走走，而且他一桌他那样可以坐几个人？二三哦，最多可以坐到16个，是不是？而且也有儿童椅嘛，对不对？对。OK， 好，那你过来，我刚才看他二楼，哎，其实他们也有这一种啊，这种也不错啊，就是半包厢嘛，而且超级体贴的，有衣架。你看吗？超大的哎、欸，浮夸，满满的蛤蜊，然后再泡了一圈干贝，然后再加了这个叫什么鲑鱼软上来，然后而且我刚才看它蛤蜊是活的哦，然后这一锅的话是送的那个麻辣锅，鲑鱼软干贝普普锅，然后买大的，他就再送你一锅小的。今天的菜我们全部都会吃完，我们幕后还有很多工作人员，拿摄影机有一点小好处，没有，因为店大家看到我们人蛮多，然后在那边拍，他说希望可以帮他们介绍这一个，那我们只好勉为其难的帮他们吃一下这一个，这个是花雕的口味，这个的话是梅花猪，安格斯牛，然后再来的话，我告诉你，上次我在高雄吃超爱吃的就是这个，它这个超好吃的，它的卤水盘，我告诉你。那个大肠头，大肠头不是大桥头，大肠头跟那个牛肚，赞啊！这次这个我没有吃过哎，这次看到他们有一个新的菜色，这个是 XO 酱炒面。这间火锅有点不务正业哦，外面有点多东西哦。它这个的话是麻辣牛肉，嫩牛肉啦，然后双椒猪肉滑，这个超特别，火龙果虾滑，所以它有一点紫色红色的感觉。综合手工饺了，它里面有乳酪，有青葱，有猪肉，有牛肉鲑鱼，还有这个是黑松露鲍鱼，它上面还有跟你讲说这个算10秒就好了，超贴心的。然后这个是算20秒裹的去炸，然后这个叫做那什么玲珑的玲玲卷，大内密探玲玲发啊，你没看过哈？玲发，你不要胡闹啊！算了，先来煮给大家吃，不是煮给大家吃，煮给我先吃。我先吃熟食，我们在等它开火之前，好，先吃熟食。朝思暮想的肥大肠啊！不夸张，我那时候去高雄吃，我就跟老板聊天，我就说，你们的卤味可以自己拿到外面卖，
真的很好吃。它大肠完全没有臭味，然后很厚很扎实，然后它吃咬下去它是嚼得烂，但是它的嚼劲很强，然后它的那个酱香味非常非常的足够。然后这个是 SO 炒泡面，它上面还有这个牛五花，它给的料也是给很多，而且我这样的目测哦，基本上它这个有点像是二到三人份以上，蛮厚的，蛮扎实的。微微的辣，有一点微微的辣，克里欧酱不会有我害怕的那个虾米味，它就是那个海鲜的那个鲜香而已。然后泡面本身炒的、QQ 的，而且它的酱汁刚好裹在上面，然后没有多余的酱汁流跟油流出来，很清爽。喂，开始泡泡了，你有看到？哇，好吃好吃好吃！那就来，一定要点两个。只饿的时候先吃这两个，卤味绝对要点，你就算打包回去都一定要点。料多到肉放不下啦！哇，这个肉的纹理很赞哦。对，牛肉满满的蛤蜊蒜头，干贝鲑鱼软，完全不沾酱，粉粉嫩嫩的。你说刚才就像什么？就像我最爱的少女的欺负。哇，牛肉那个牛奶味很香，而且它是厚的，有没有？它有那个厚度。哇，好弹耶，那个肉味好吃，好好吃哦，这个好好吃哦。蛤蜊，大颗哦，超大颗，有看到吗？啊，超大颗，好怀念这一间哦，这一间真是超强。就一个字，超鲜超好吃。我跟你讲，干杯要怎么吃？会遭天谴啊！牛肉要包着干贝两个一起吃。连那个干贝都是脆的，然后牛肉也是脆的。不讲我还以为我在吃旺旺仙贝啊。麻辣的话，我觉得啊，刚刚我有吃这个，我有丢一个肉，对不对？哇，它辣得很粗，它是属于花椒麻辣的那种，它不是什么，就是像蒙古，它是属于那种辛香料，没有辣油，它是辣油的花椒麻辣，赞！我等一下很期待这个，你拍一下，你这样拍得到吗？它的那个水饺，然后我很期待这一颗那个松露口味的，先让它在旁边煮一下。我来给大家看一下哦，看这个黄喉，这个选手要算20秒，牛肚这个选手要算10秒。先吃牛肚，它有特制的这个，就直接放进去。会，这六八一六五四三二，好，就这样拉起来，然后把汤倒掉。这好方便啊，吃看麦。哇，他把辣油都加下去了，哇，再喝一口茶。好奇这一个火龙果鲜虾滑，来看这个零零发啊，不对，这叫零零卷，特别，这是香菇，有点类似像豆腐皮。哦，它一进去就软了，干硬硬的进去，湿湿软软的出来，吃吃看，哦，湿湿的。很好吃的，很扎实的零零卷，它整个就是把那个蛤蜊的那个鲜味汤味全部都浓缩到它的腐皮里面，然后咬起来脆脆的，很有嚼劲的豆腐皮的香啊。以下是这个法式面包，然后上面这边是虾滑，哇，超脆。你看中间全部上面这一层，哇，它上面那层就很像是金钱虾饼，咸咸香香的，外面那一层炸的好香哦。它的汤，哇，鲜哦，好吃。
双椒猪肉滑，绝代双椒猪肉滑。嗯，好滑。哦，它这个猪肉味道很浓，然后它那个味道就是什么？我们宜兰那个馄饨扁食里面的那个味道，哇，好好吃哦，很香，好怀念哦。就是扁食啊，我们叫你们叫云吞馄饨啊，我们叫白扁食，很像里面那个猪肉那个就是有腌制过的那个香味。哎，好吃的这个滑很好吃哎。然后跟大家讲，它等一下的话，还有刚刚我们有看到，它有我们点锅的话，它是会有送一个那个雪花冰，然后雪花冰有一个是那个叫做五花肉的，对。然后因为我们今天来的人差不多有六个，所以我们等一下它还有另外三个口味，我们也会点来介绍给大家。那当然，我为了所有的长不是长官，工作的工作里面，当然我为了所有的观众，我还是要先吃给大家看。我并不是想要吃你们的东西，是我要为了观众而吃。啊，我的松露丸，松露水饺，里面好像是整只虾来着，好像那个不是虾，那是鲍鱼啊。这是一个猪五花的冰淇淋，太夸张了，这个是很像，它弄得像猪五花，其实这是冰淇淋，可是我不知道它这到底什么味道。我们来吃一片猪五花看看好吗？哎，来了，又有来了。哇哦，这是什么口味啊？是芒果的。OK， 芒果的，好，谢谢。我来吃一片一下猪牛生吃，你看，吃的好难看哦。覆盆梅牛奶的果冻，那里面这是什么？这应该是牛奶雪花冰吧？嗯，哇。它雪花冰很好吃哎，不会太甜，然后吃下去它有那个冰块那种桑桑的口感，可是它咬下去又马上化掉。好，来这一个，给它一个浪紧，这样子滑下去哦。对，然后在里面还有芒果的。那我也是帮大家吃一下哈。哦，这个芒果味好重哦，它上面这个是奶盖吧？它有点类似像奶盖的。嗯，它就像那个奶盖的上面那一层，哇，这好好吃啊！这个是叫做红糖糍粑，不是骂脏话哦，字帮我上好一点。看起来是马吉，然后加了那个，刚才他锅有看到它上面淋那个很多的那种红糖，然后还有花生粉。嗯，然后中间。马蹄，红糖不会太甜，红糖反而变得有点像是马蹄跟那个花生咬下去，花生粉咬下去的汁跑出来。我怎么撒的好像有点变态？收。哇，那这红豆煮的不错哦，真的一颗一颗很大颗，粒粒分明。店家太热情了，我们要肥死了。你看后面这一群六个人会不会这也吃不完？他刚才又送了一个这个奶油脆脆，感觉就是那个叫什么，类似像是那种法国的软法，然后拿去烤，然后再加淋上那个叫什么炼乳。好了，我勉为其难吃吃看。哦，好脆，哦，超好吃的。你看它上面的这个面包啊，上面这一层啊，还有那个甜奶油。融在那个面包里面，然后烤的超脆，超级脆。我很怕我的身材，好想回泰国，太难，对，好像我是泰国人一样。应该我觉得有可能，可是现在工作这样子，要不然我真的十月一开放就冲去了。太奶，然后加珍珠，哎呦，还有加炼乳，再加一点奶盖，它奶盖真的好好吃哦。嗯。好泰国，珍珠黑糖甜，而且很 Q 哦。泰奶本身这个就很有味道了，泰国的那个红标红茶的那个香味都有煮出来。送的是五花肉嘛，对不对？然后再来的话，还有我们自己有点的这个芒果抹茶泰奶，叮，第一名泰奶。泰奶，然后第二名是抹茶，再来的话芒果，这个真的好好吃，是不是很想吃啊？好了，今天这一间
非常强的春喜打边炉就介绍大家，不知道大家觉得 O 不 OK？ 我个人是真的觉得它的不管在锅物上、在熟食上，还有它的尤其是卤味哦，都很强。那这一次第一次吃到它的冰品，哇，它的冰品也是有水准。我觉得老板应该有斜杠人生去外面开店，只是我不知道他的名字，店冰店的名字，我等一下来去问问看店家是他有在外面开冰店。好了，介绍给大家，那相关资讯放在影片底下。那如果你们还有推荐的好吃的火锅、小吃，都跟我讲一下。嗯，好了，好，拜拜。这边还有免费的冰淇淋吃到饱六种，还不错。如果你也想成为下一位爆红创作者，请打开下方资讯栏连结，一起来投稿吧。